下面学习胸片，分为右胸片、后胸片和左胸片。这里的左右是衣服穿着时的左右。从右往左依次钩织右胸片、后胸片和左胸片，均在腋窝处控针，并在两侧减针。后胸片在后领窝处形成领窝，左右胸片在领窝处减针。请看我演示具体的钩织方法。先钩织右胸片，钩织前可以对照图纸标记出各胸片对应的位置，即腋窝位置空出不钩的部分，想让这里位置随机。第一行部分尺码直接用主色线，剩余尺码则使用配色线。这里我以主色线为例演示，大家对照图纸钩到左侧交钩位置。第一行具体的针法，注意对照各自图解，想让这里针法随机。第一行完成，接着钩第二行，立两针锁针起立。这里减针部分的起立针可以钩得稍微松一些，使织物平整不卷曲。翻面，然后在对应位置钩中长针，想要位置随机。继续钩完这一行。处理线头，继续钩第三行，开始正常接线钩织。结尾处对照图纸，在对应位置钩中长针减针。这里我演示以下方法：先在对应位置钩两针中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绕线一圈，穿入，将线钩出，第一针完成。继续钩第二针，绕线，穿入对应位置。这里注意，反面是针目在左上方。减针部分的两针锁针起立针位置可以不钩织，具体入针位置大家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，保证边缘平滑美观就可以。注意这针可以稍微拉长一些，然后绕线一次穿过，中长针减针完成。右上方的辫子就是其针目，断线。第三行完成，后面的行数就是按照这样的方法，在腋窝位置减针，完成后不加不减钩织。注意这部分的配色线只有一种，结尾同样断线，在领口减针下方需要将配色线钩织两行，后面主色线只钩织一行。按照之前配色线的方法接线断线，配色线结尾处理线头不断线，
在需要钩织的位置进行渡线，渡线方法与之前相同。领口减针的方法与腋窝位置类似。注意接线位置需要对照图纸，领口形成弧度。最后几行左侧需要控针形成斜接。配色线往返钩织时需要渡线。请看我演示具体的渡线方法。下面演示用渡线的方法调整第一针位置。对应的行数钩完后，下面需要通过渡线调整第一针位置。先拉大线圈，然后将线团或织片从线圈中穿出，稍微拉紧线头，这里相当于打了一个结。翻转织片，线头放在右侧，钩针穿入左侧对应位置。左手挂线，绕线，将线勾出。注意，这里的渡线不要拉得太紧或太松，保持织片与线头的平整。这就是渡线的方法。这样右胸片就讲解完了。接着钩织后胸片和左胸片。在系腰扣标记区域，按照右胸片的换色方法钩织。后胸片在两侧减针，然后后下不减钩织。最后几行在两侧少针形成斜接。最后1到2行需要分2段钩织，不同尺码行数不同，大家对照图解接线钩织即可。钩织过程中会遇到渡线，大家可以按照之前的演示渡线，针数较少时也可以钩织不拉紧的引拔针过渡过去，只要边缘美观就可以。左胸片同右胸片对称钩织，大家对照图纸将这2部分完成，这样胸片就讲解完了。接着学习袖子，分为袖边、袖身和袖衫。袖边由花片3和花片4组成，不同尺码花片的数量和行数不同，钩织方法相同，完成后将其缝合起来。先学习花片3的钩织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逆时针钩织。钩织过程中需要换线，用到的新针法是中长针加针。请看我演示具体的钩织方法。花片3前6圈的钩织方法与花片1前6圈相同，注意用线不同，大家将其完成。下面我演示一下最后1圈，先立4针锁针起立，算作1针长长针，接着挑上1圈引拔针的辫子，对应钩2针长针，注意从下一个辫子开始钩。1针中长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针中长针。中长针加针完成，继续钩1针中长针，1针中长针加针，
2针长针，1针长针，我们将已经钩织的部分当做一条边，接着钩2针锁针当做角，继续钩下一条边，开始长针钩在下方同一位置。继续对照图纸钩完这一圈。结尾长针钩在上一圈引拔入针位置，最后引拔结束。断线，线头藏好，这样花片3就钩好了。完成后注意测量尺寸，应与图纸给出的尺寸对应。下面学习花片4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逆时针绕圈钩织，过程中需要换线，请看我演示具体的钩织方法。起针及前2圈的钩法与花片2前2圈相同，大家将其完成。下面我演示一下第3圈。找到上一圈钩牙拉针下方2针长针，在后方靠上的位置挑2根线接线，钩1针短针，然后钩4针锁针。下一个花瓣后方挑长针后方靠上的2根线钩短针。如果想要五角星的尖端更加伸展，也可以挑钩牙拉针后方2根线进行钩织。大家按照自己的喜好进行选择。继续钩4针锁针，按照这样的方法钩完这一圈。最后引拔结束。第3圈就钩好了，下一圈开始，在左侧锁针上挑2根线引拔过渡，然后对照图纸挑锁针的2根线钩织对应的针法。
注意短针上不钩织。对照图纸钩完这一圈。整理一下，第4圈就钩好了。最后一圈挑针目及锁针逗引，钩织对应的针法，大家将其完成。完成后注意测量尺寸，应与花片3尺寸相同。这样花片4就讲解完了。绣边花片完成后，下面需要将其缝合起来。具体花片的排布，参考图纸，上一行花片3，月亮开口朝左。花片4，星星上方的角居中。下一行花片3，月亮开口朝右。只有一行花片的，则按照任意一行排布即可。两个袖子花片的排布是对称的。具体方向大家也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调整。缝合方法与身体花片缝合方法相同，注意两侧不缝合。最后与袖身一起拼接起来，大家将其缝合完成，这样袖边就讲解完了。接着在袖边的花片上方来回往返钩织袖身和袖衫。注意袖身第一行挑后半针钩织，方法与身体部分在花片上钩织的方法相同。第一行完成后，注意核对一下中长针的针数。后面的换线规律与身体部分类似。袖衫部分主色线的度线注意贴合织物，大家对照图纸将其完成，这样袖子就讲解完了。胸片和袖子钩完后，下面需要拼接，拼接使用主色线进行，也可以使用拼接位置颜色相近的线。这里需要将胸片对应的肩部按照针与针的拼接方法拼接起来，大家也可以按照自己的习惯进行拼接。这里针与针的拼接方法，请看下面视频演示。下面我用小羊演示一下针目位置的拼接方法，将需要拼接的位置对应。织片正面均朝外，在靠前一侧右侧边缘一针上方接线。这里如果是针目，直接穿入针目即可；如果是起立针，则调起立针上方锁针的2根线接线。然后钩织锁针过渡。这里锁针的数量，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调整，锁针数越多，拼接位置宽度会越大。想让这里钩一针锁针，后方织片边缘一针上引拔，不拉紧，
大家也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调整连接的针法，比如换成短针，小样这里都是勾引拔针，继续勾锁针。回到前面织片，挑合适位置，也就是勾完锁针后大概能够到达的位置。锁针数越多，则拼接间隔可以稍微加大，小样这里间隔1针拼接。如果拼接位置不是同一行，选择大致合适位置就可以，只要保证拼接后织片均匀平整对接就可以。继续勾锁针，另一侧对应位置拼接。按照这样的方法，在前后织片上选择合适位置拼接。注意织片边缘也对应拼接。最后边缘2针拼接完成后，断线藏好线头。开始线头同样在反面藏好，大家将其完成。这样针目位置的拼接就将接完了。接着将袖身侧边拼接起来，可以从袖身上端开始拼接。袖边位置拼接时，可以调针目位置进行拼接，也可以调后半针拼接，按照肩部拼接的方法进行。袖身侧边采用行与行之间的拼接方法进行，大家同样可以按照自己的习惯进行拼接，具体勾法请参考下面视频演示。这里我用小样演示一下行与行之间的拼接方法。将织物正面朝外，需要拼接的位置对应。可以从起针一侧拼接，也可以从末端一侧拼接。先在前方织片最右侧一行边缘位置接线，这里如果是起针处，可以调入针位置接线；如果是结尾处，调起列针上方或针目接线。然后勾锁针过渡，这里锁针的数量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调整，锁针数越多，拼接位置的宽度会越大。小样这里勾1针锁针，在后方织片边缘对应位置引拔，不拉紧。大家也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调整连接的针法，比如换成短针。小样这里都用引拔针，继续勾锁针。回到前面织片，
调合适位置，也就是锅碗锁针后大概能够到达的位置。锁针数较多，则拼接间隔可以稍微加大。想按这里调这一行，边缘一针拼接，继续钩锁针，在后方织片对应位置引拔，继续按照这种方法拼接。注意根据实际情况调整拼接位置，保证织片均匀平整对接。最后边缘位置不要忘记拼接。保证织片侧边对应，最后断线藏线。大家将其完成。这样行与行之间的拼接就讲解完了。袖身和袖边位置拼接完成后，下面将袖衫与胸片的袖洞位置拼接起来。拼接方法可以参考下面视频演示，具体锁针数量及引拔针入针位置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，保证织片平整对接就可以。开始注意重新接线，请看演示。下面将袖子与袖洞位置拼接起来。注意前后片同样反面朝外。先用系腰扣将腋下拼接位置对应。领尖拼接位置与袖衫最后一排中间位置对应。其余位置也用系腰扣固定一下，保证两侧织片平整对接。标记好位置，下面开始拼接。接着之前的线，旋转织片，将身体部分对着自己，先钩一针锁针，在身体腋窝空出的位置进行拼接。
度线一起包裹进去。到了织片侧边，挑大致对应的位置进行拼接。注意这里2次织片不是一一对应的，挑大概位置对应拼接就可以。要随时调整织片，使其对接平整。到了袖衫最后一排，继续挑大概位置对应拼接。领尖拼接位置可以拼1次，继续按照之前的拼接方法往下拼。最后拼接位置拼1次，然后钩针锁针，在上方大约拼接位置引拔断线。线头收好，这样一个袖子就拼接好了。另一个袖子按照同样的方法进行拼接，大家将其完成。最后将正面翻到外侧。这样拼接就讲解完了。到这里拼接就讲解完了。下面学习门襟，分为左右门襟，都是在身体和胸片侧边往返钩织的。右门襟还需要留出扣眼，请看我演示具体的钩织方法。这里我以左门襟为例演示，在领口一侧正面接线，也就是胸片侧边最上方的这一行侧边，
同一位置钩一针短针，然后在这2行上再钩出2针短针。最小码这里在这2行钩出2针短针就可以。往下按照2行钩出3针短针的规律往下钩。具体短针的数量，大家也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，保证钩完后织片平整就可以。到了花片位置，挑后半针钩出对应数量的短针。想象这里针数随机。完成后，第1行就钩好了，继续钩第2行，第1针锁针起立，翻面，挑针目一一对应钩短针。第2行完成，后面继续来回往返钩织短针，注意全部挑针目钩织，完成后断线即可。这样左门襟就讲解完了。右门襟从起针处接线开始钩织，按照左门襟开始位置的规律钩织，两侧针数要一致。后面继续往返钩织。下面我讲解一下扣眼的钩法。扣眼一共5个，大家可以先标记好位置，上下两端的位置可以参考图纸，中间3个扣眼均匀分布即可。在扣眼标记位置钩3针锁针，下方空3针不钩，继续钩短针，后面钩到锁针洞眼，在里面对应钩3针短针即可。大家对照图纸讲解完成，这样门襟就讲解完了。接着钩织整体钩边和袖口钩边。在门襟、领口和身体下方绕圈钩织整体钩边，在袖边钩织袖口钩边。用到的新针法是反短针，请看我演示具体的钩织方法。先钩整体钩边第1圈，在右门襟最右侧针目上接线。想象这里行数较少，不做参考。然后一一对应钩短针。到了侧边位置，挑行与行之间的洞眼，对应钩短针。这里拐角处如果不够美观，可以多钩1针，使拐角处更加圆滑美观。到了胸片位置，针目位置对应钩短针，
侧边根据实际情况入针钩短针，保证织片平整即可。拼接位置也可以钩一针短针。继续钩织，如果有线头，一起收进去。另一侧对称钩织，钩完左门襟针目位置，侧边继续钩短针。花片位置挑后半针钩短针。注意入针位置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，保证织片平整，不要皱缩。起针处调锁针钩短针。同样注意调整入针位置，保证织片平整。最后在开始位置钩一针短针，然后引拔结束。第一圈完成，接着钩第二圈，先另一针锁针起立，然后在右侧针目上钩一针短针，完成一针反短针，继续穿入右侧针目，钩反短针。这里反短针的入针位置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，保证织片平整。继续往下钩。钩完最后一针，拉线圈，预留10厘米线头断线，穿入缝针，与右侧缝合美观。然后藏好线头即可。最后在袖边上挑后半针绕圈钩织袖口钩边，方法与整体钩边相同，大家按照之前的演示将其完成。到这里整体钩边就讲解完了。最后学习口袋，这里注意不同尺码口袋不同，成人款口袋是这样，花片2、花片3和花片4拼接而成，同时钩织长针，不足缺口。这里花片的朝向可以参考成品，也可以根据喜好调整。儿童款最大码口袋直接用花片2，
缝合在身体一区就可以，其余尺码没有口袋。这里我以成人款口袋为例，演示一下钩法。先钩一个花片2，这里像样使用花片随机，大家以手里的食物为准。在右侧角的锁针豆眼里接线，另3针锁针起立，然后调针目一一对应钩长针。如果遇到起底针，调起底针上方引拔针入针位置钩住即可。左侧角的豆眼里钩一针长针。完成后看一下织物宽度是否与下方花片一致，如果相差较大，可以调整一下长针数量。最后断线。第一行完成，后面第2行在右侧起底针上起线，然后向左一一对应钩长针。最后断线。接着取出花片3和花片4，想让这里花片随机，按照需要排布好，将侧边卷针缝合起来。注意挑后半针缝合，方法与之前缝合方法相同，大家将其完成。缝合好后，在不足部分起底针上系线。另3针锁针起立，调针目一一对应钩长针。小花片上同样钩长针。角豆眼里的长针钩完后，2针锁针，挑侧边钩一针短针，锁针豆眼里钩一针短针，然后在侧边调针目对应钩短针。缝合处同样可以对应钩一针。角的锁针豆眼里短针钩完后，钩2针锁针，在短针的侧边钩一针长针，继续对应钩长针。
完成后两针锁针，长针侧边钩一针短针，继续在侧边钩短针。钩完起底针位置，立3针锁针起底，然后在起底针上钩一针长针，往下挑针目对应钩长针。最后在锁针上也钩一针长针。完成后，预留下方3条边，2倍左右长度的线头断线。这样，成人款口袋的钩织就讲解完了。口袋最后缝合到身体衣区位置，大约在居中偏上一点位置。口袋按照自己的喜好摆放好后，沿着下方3条边针目位置与身体订缝。具体缝合方法可以参考下面视频演示。缝合时注意保持织片平整，上方这一条边不缝合。这里我用小样演示，将对应的织片线头穿入缝针，摆放好位置。小样这里位置随机，沿着上方织片针目位置与下方织片订缝。可以稍微拉紧，尽量隐藏缝合痕迹。注意边缝边调整位置，防止缝歪。最后在反面打结藏线。这样2个织片订缝的方法就讲解完了。到这里口袋就讲解完了。最后在左门襟中间位置固定扣子，注意将门襟重叠对应。确定好扣子位置后，用门襟的线在左门襟对应位置缝合扣子。缝合时注意月亮开口朝左。具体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调整。缝合好后藏好线头，大家将其完成。到这里整件衣服就讲解完毕。如果大家在购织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。思思姐家一针一线，享受生活乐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